你看我今天有什么不一样？头发还是一样啊，眉毛也是那么粗。你用了 Lumi Spa？ 不是啦， Lumi Spa 是晚上用的。你不觉得我瘦了没？你吃天然奶蒂啊？没有啦，我该去大便，所以我肚子不是变小了。哎，不要一直玩 game 哦，越玩越笨。她和一般的女生不一样，她是一个大辣辣的女生，在我面前她从不伪装自己，想笑就笑，想哭就哭。可是有些时候她会做出一些你意想不到的事情，比如说我跟你讲，你懂我今天遇到一个怎样的 customer 吗？他哦，给我一张照片，叫我看里面的那张名片是什么 size。哇，我哪里懂？我的眼睛又不是如拉。还有哦，另外一个 customer 更好笑，一个 A5 size 的 flyer design， 50块，做了整个月都还没有做完，还不要 approve 嘞。你讲这种 design 怎样做？我不要做了，明天我要去辞职了。也行，没有也行，一切随缘吧，施主。不争不抢，不求输赢，人生总是那么的苦短，何必看得那么严重呢？这样的人往往会遇到很多，做好自己的本分就好了。他真的真的很佛系，每次只要我遇到不如意、不顺心的事情，他都会静静地听我倾诉，然后再像个老师一样，一点一点地灌输正能量和一堆大道理给我。只要有他在，再大的风雨也不怕了。很幸运，在最美好的时光遇见了你，没有早一步，也没有晚一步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陪我度过所有的喜怒哀乐。人们常说，最完美的爱情就是拥有一个像朋友般的恋人。我想，我找到他了，一个可以同舟共济、一起老去的那个他。陈国俊，不要玩了，吃晚餐。我想他就是我这一辈子最想依赖的人，而我也应该为他做出一些改变。跟昨天一样的，有的吃就吃啦，还嫌哦，不要吃啦。Defeat.